张嘉文玩泽立被虐成0杠10，前期灿烂花火高歌猛进，最后内能千转自我毁灭。在这局游戏中，张嘉文突然兴起玩起了上单泽立，依靠着泽立的高机动性，前期张嘉文一直都把奥恩压在塔下打。最气人的是奥恩还碰不到张嘉文，但在8分钟的时候，奥恩直接开启了自己的大招，随后老鼠也出现在了张嘉文的身旁，两人来了一波完美的配合，将张嘉文击杀了。不过折磨才刚刚开始，张嘉文再次上线时，老鼠又出现在了张嘉文的面前，奥恩直接闪现跟伤害把张嘉文击杀了。复活后的张嘉文依旧不长记性，又一次被奥恩开启大招撞飞了张嘉文，随后老鼠和冰女赶到把张嘉文击杀了。张嘉文也是被恶心坏了，直接去了下路发育。不过盲僧和 EZ 突然就冲了出来，两个人配合十分完美，直接就把张嘉文秒了。没有发育起来的张嘉文在团战中只能无奈的被不明的 AOE 击杀，游戏体验可以说是十分差劲了。在中路就要爆发团战的时候，张嘉文加入这场团战，发挥自己的作用。不过还没等自己进场就被冰女控住，随后 Q+2 就把张嘉文给秒了，根本就没有输出的机会。最后也是无力回天，只能看着对面把自家水晶点爆，最终输掉了这场游戏。张嘉文也表示再也不玩泽立了。